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您的订阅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，他是真正的止咳高手，润肺止咳、利阴消食，咳嗽都躲着他走。在寒冷的冬季，很容易让人感觉喉咙不舒服，这是由于天气湿冷所导致。为了保持健康，建议在日常饮食中多吃一些能润肺利阴的食材。可能很多人都知道雪梨是一种能够缓解咳嗽的佳品，但实际上这种食材躲在我们身边，默默发挥着润肺止咳的作用，很多人都不知道。我们一起跟着视频来了解一下。不是雪梨，而是它，这种黄色的果汁藏在我们身边的止咳水果，用它搭配一物，止咳效果真的是非常厉害。金桔是一种富含维生素 C、维生素 A、纤维素等营养素的水果，有理气、止咳、化痰的作用。金桔中的维生素 C 含量是非常高的，能够帮助增强人体免疫系统，提高抵抗力。金桔中的维生素 A 对眼睛健康也有很大的益处，有保护视力的作用。它还含有一种独特的香味和甘甜的口感，让人回味无穷。可是很多人都不喜欢直接吃，因为金桔这种特殊的香气和硬邦邦的厚皮。今天就用它给大家分享一个特殊的吃法，大人孩子都非常的喜欢。首先准备几个金桔，先用盐水将它淘洗表面的灰尘和杂质，还有一些农药残留。清洗干净后再切开，去除中间的果核。金桔中含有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，能够治疗咳嗽和润喉止咳、清喉利阴的作用。金桔中的维生素 C 还能够保护肝脏，增强肝脏解毒能力，促进体内毒素排出，避免肝细胞受到损伤，还对维护血管健康起到重要的作用。另外，金桔还含有一种天然的抗氧化剂，能增强人体免疫力，延缓衰老，预防癌症等病症。还含有一定的柠檬酸和有机酸，能够促进食欲，帮助消化，同时还能够增强人体的免疫力。它的止咳化痰效果得益于金桔中的金桔苷和柠檬酸等成分，这两种成分能够刺激喉咙部位的黏膜细胞，缓解咳嗽的症状。同时，金桔还能够促进气管和支气管部位的分泌，有利于痰液顺利排出，使咳嗽症状快速得到缓解。金桔里面这些核它是会发出苦味的，所以我们把它切开之后一定要剔除干净，然后放在一旁备用。接着我们再来清洗2颗百香果。百香果是一种非常独特的水果，它的香味很浓郁，含有100多种芳香的物质。它不仅口感酸甜可口，含丰富的营养。据统计，百香果中含有高达165种的营养成分，包括17种的氨基酸、果酸、葡萄糖、纤维素、维生素、微量元素、酶类以及多种抗氧化的物质。如果在冬天，我们经常吃一些百香果，能够提供很多益处。它不仅能够帮助润肺化痰，还能够抗菌抗炎，增强免疫力，预防感冒。此外，百香果还具有非常好的美容养颜的作用，尤其是对女性来说，它是一种非常好的水果选择。百香果可以用来制作各种美食，吃法有很多，还有很多大厨都喜欢用它来做调味品和制作各种肉类食物，能够增添香气和去腥增香的作用。百香果其实切开就可以直接食用果肉啦，还可以用来冲泡水喝。这种方法不仅能够让我们品尝到百香果的美味，还能够起到非常好的润肺和养肺的作用。泡水能够让我们的身体更好吸收百香果中的营养成分，
在冬天的话，果皮可以用来煮水喝，果肉直接泡，不仅能够滋润我们的肺部，还能够补充身体需要的所有维生素和矿物质哟。百香果，我们先把果肉给它刨出来，用碗装住。这个果皮的话，我们也别浪费啦，用刀稍微切小块一些，然后将它放一旁备用。最后再来准备2片甘草，用清水将它淘洗干净。甘草是一种便宜又实惠的中药材，它的作用非常的出色，止咳效果被广泛应用，被誉为是止咳神药。它的吃法也很简单，就是直接泡水喝就可以啦。甘草作为一种中药，具有多种功效。甘草有很好的镇咳作用，可以有效的缓解咳嗽的症状哟。甘草还有抗炎作用，能够有效的减轻炎症反应。如果是咳嗽、喉咙痛的时候，用它泡水喝是能得到很好的缓解效果的。不仅止咳化痰，它还有一种特殊的作用，就是能起到调节其他药性的功效。2片就够了，不需要太多。清洗干净表面的灰尘，再用手将它稍微掰小块一些，这样里面的营养物质更容易煮制出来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一起给它倒入锅中，再加入适量的黄冰糖。冰糖它不仅是一种调味剂，适量的食用冰糖能够补充益气、和胃和润肺的作用，特别适合治疗肺燥、咳嗽、口燥、咽干等症状。因为冰糖它富含维生素 A， 还能够保护呼吸道上皮，提高免疫球蛋白的功能，预防呼吸道感染。冰糖还能够有很好的清热和解毒的作用。如果是感冒、上火、病菌感染，或者是粉尘引起的咳嗽，冰糖能够很好的清热炎症，去除火气，帮助止咳、化痰等等。加入大约500毫升的清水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将这些食材先煮10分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10分钟后，再用筷子将里面这些百香果果皮给它挑出来，不要啦。最后再把百香果的果肉倒进来，煮至2-3分钟，就可以装入碗中开喝啦。酸酸甜甜，非常的好喝，就连小朋友都喜欢喝。尤其是在冬天这个季节，容易感冒和咳嗽，我们可以经常给家人做来喝一喝。不仅有果香味，它还能够预防感冒和咳嗽等症状。如果已经咳嗽了，我们可以在睡前喝1碗，早上起床喝1碗，能够有效的缓解呼吸道问题，有效的达到止咳化痰的作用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哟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